大哥，钓鱼。我们在那前面那边钓在你们那儿吃个饭有得不？我不白吃，我钓哪来打平衡？我钓大鱼。你老婆在屋头啊？远不远嘛？你带个路嘛？我不怕狗儿，要得我去问你们老婆。老婆说了算耍。好，要得，走。Hello， 有人在家里没得？姐姐你好。我们是在那边钓鱼的，我们钓大鱼，钓去找你。大鱼哦。哎，相信我噻，我技术嘛，我钓的大鱼噻。我一说，我钓鱼来打平衡。真的吗？那下面那个是你们老公不嘛？他得应菜那个。哦，要得，那说好了哟。会儿出去等我哟。好，那我去钓鱼去哈。走，搞快点。看这个老规矩，清晨吧，倒一杯的料，1杯的水，就是那个的简单，快速给它和一下。好，让它醒个几会儿钟。这旁边的这个鳝儿是用来做窝的，再加点这个，鱿鱼的速度快一点，把它焯一下。好，走，调片。今儿个肝儿糖6米3，现煮1.5配08，6号的根儿，走。饵料现在出丝了，把沿着盆的边边打几下，多打一下，要把它揉成一个团团，挤出空气就可以钓了。下钩带一个拉饵，哇，这个状态好好，一拉一个球。上钩带一个鳝儿，先抽我鱿鱼，走。饵料到位就抽。哎呦，终于了，看一下。哎呦，那个几颗好大！哎，要得我来帮你抄。来，开张大吉哟！哎，可以，好大个鲫鱼！不客气，都说钓鱼儿是噻。来了喂！哎呦哦呵，缺线了，看到没得？说明正好窝子已经发窝了哈，已经有鱼了。咱们那个换根线，再来。来了！哎呦，这么大的鲫，啥子鱼哟？哎呦，这么大的鲫儿，啥子鱼哟？看一下来。我感觉是鲫鱼。哎呦，那个大一条鲫鱼。哎呦，这个鲫鱼好黄哦，黄的，比那个油炸了的都还黄，是不是有点不地道？快进我的壶里去，走，开张大吉，继续。来了，哎呀，第几颗？那个是白色的第几颗？是吧？几百小一斤。对，白的鲫。那个好些。那个鱼好些哈，可以，就你了，拿去打平衡。走，来了，又来一条。哎呦，那是个啥子鱼？估计是一个几颗。哎，又是那个大号的那一种，它的劲儿就要大一点儿。又丰收一条大几颗，这个你看，这个肉你该减肥了，兄弟。兄弟，进去耍。来了喂！哎，发窝了，现在完全是发窝了。哎，要连杆了。抄一下那个有点大。哎，妹妹儿，你是故意的吗？今天能不能吃到肉就看你了哟。对嘛，好家伙，一条比一条肥。哎呀，我2个手腕这么大了，把你们健一下身，多运动一下，看嘛，就是不听话。走，进湖。来喽！哎呦，还要往外头冲嘛！这个健身杆架，哎呦，冲啥子？回来！看我爸爸了，这个吓死我了，我爸爸了，又来一条大鲫鱼，走，进湖。来了喂！什么鱼？看一下来。不晓得，先看一看。
哎呦呦呦呦，还要冲哦！不要冲哦，回来我看一下了。那条可能有点大，还不出水，有点好奇，看啥子鱼。哎呦，快点儿，青鱼！哎呦，那个我上面有青鱼的哈，够了够了，一条都够了，搞着了搞着了，打桥了，好了，可以了，慢点喽。哎，可以，哎呦，加油！一条就够吃了，够了，不掉了，收竿。哇塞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个青鱼可以，来，请你做个嗦嗦盘。看到没得？今天的收获还可以哟。哎呦，不错不错，这是钓了个猫猫鱼，走了，上新货去了。走走走，姐姐，我回来了哟，去鱼拜拜。来来来来来，再拿点大的，走外头哈。哎，这个是清波是不是？清波呀？哎，你觉得是清波就是清波嘛，反正它都是青色的。总共有几个人？就是我们家3个呀，有耍得好的没得？一起吃噻，老热一会儿噻。你们老公还没弄完回来呀？还在做活了。我去给你们弄那个活的。有葱葱儿可以砍葱葱儿。那个，哎，今儿运气好，钓那个鱼有点大。你来呀？要得，要得。那我打下手哈，把竿都给我准备起了啊。今儿是耍家吗？还是平时都在屋头呀？今儿晚上上夜班。你们还要上夜班？那上夜班的话是2班到哦。对。那比如说夜班的话上到早上。本来我们是18个钟头，但是现在他们这个投入了呀，差不多的8个钟头，还不像你做10几个钟头的事。哦，那还是。等打得很紧，等于说。对头。那个泡椒好香啊！有小西瓜，你的很那个。有点哈，味道是可以。大哥，你会弄鱼哟？将就啊，那我今儿要好上下你的手艺。要吃鱼的，快点评论区报名了哦，找小慧打拼朋友。上菜上菜，哎，个腊肉好香，不掰了。可以，要得，必须得给你们盐。好，来坐吃。吃啥？坐起吃。来，今天大家周末愉快，只要开心，每天都是过节。开整。喂，好入味了。那儿来不行。我觉得脸型呢要像妈一点哈。就是个美人逼嘴。我说妹妹很腼腆的，没说话，多吃点喽。反正随着年龄长大，消的大了，是啥锅？哎呀，我也是18岁。说啥子？我们永远都是18岁。我也18岁，我们永远都是18岁。我只有18岁，18年孩子。主要我心态好，心态不老，他就不老，是吧哈？我们也没这个。现在那个主要就是说平平淡淡嘛，过得开心，他没得啥子疾病，那都是最大的那个。好多吃饭呐。这个纸盒盒不要了哈。好了，给他拿点。要帮忙不？不帮忙啊！呀，我遇到你们那一家太幸福了。那就这么走了。好，拜拜。大哥走了哈，有机会来耍要得。啊，麻烦你们了哟。嘿嘿嘿嘿。